哎呦，这天冷了，俺媳妇也冻不好了。这晚上，你给我改个炉子，我得赶紧把它接来哟。改炉子能改吧？能改完哈。这个这个行，没事哈。没有气儿，我放干净了。行，早水灌了。灌过了。灌过，行。没事，这安全是吧？安，行，没事过来改炉子行。昨天晚上他冻不好了。行。改个炉子多少钱大呀？改炉子，改炉子一般我收你个手工费呗。也就给个80-90。80块钱。暖和不？暖和，50角。50角，那你改吧。当摊哈。好。好，开始给你改了哈。好。胀气没事哈？没事。没事。不用害怕，我换水换了。搞完了没？搞完了，来吧。搞完了对吧？哎呦，搞完了。吓得我也不敢在这待。你看不开了吗？下班了。哟。这谁这个车能碍事？我这怎么个事？哟，换新车了。你那个20款的朗逸呢？放瓜子卖了5万多，比生产价多卖了7000块。卖这么多？对呀，因为我是直接卖给了个人，个人卖个人，中间没有多收转手，所以卖的高。卖家也省了不少钱，买二手车我推荐瓜子，个人卖个人，卖家多卖钱，买家少花钱。哟，怪厚的。你干啥的呀？我给你焊在这。你得用多少伏能焊上？这个得200多。200多。200多。200多多少？我能看吗大呀？不能看。我花钱了不能看吗？也不能看。花钱也不能看。有漆。哟，打眼了。不。哟，打眼了大爷。打眼咋弄？大爷这点看那年也打过眼呗？打过眼。你打眼能用啥法子？吃俺来劲，或者用个美水。美水也行是吧？吃俺来劲管。这美水这会可不好找。这一步做成了。这一步好了。这2个掏灰的。还得搁，这个还得砸了吗大爷？这得砸了。不砸你整掏灰。还得砸了大爷。这，你不砸你整掏灰啊？哟，看上上在这。你好像切了，你还焊啥？不焊了？不焊。这装啥大爷？装那个炉条。炉条。哟，你这个炉条怪圆的。这个圆，这个炉条不圆吗？这是配套的是吧？那也是配套的。最后多说一句，买二手车我推荐瓜子，个人卖个人，卖家多卖钱，卖家少花钱。好吗大爷？好了。哟，不大行，正好。这样好了吗大爷？好了。来。哟，好了。这冒烟喽的。哟，还给我堵了个。看。后面能做饭？能做饭。我叫，这放心了啊。咱这个炉子也烧一回子了，咱试试行了吗？那行。我看这个炉子到底能烧热了不？那咋试啊？你看着。有姿势。你看没啊？这个是看没哈？哟，放了吧哈？看放了吧？搁这能做吗？放了。怪热的，这怪热。能热。你看啊，这个炉子多好。哟，好吧？还盖了帽了。你盖着帽，有做饭的时候咋弄？做饭我这吧，这么炒饭搁上。要是不要是做完饭吧哈，把这炉子加了。做完饭拿了。这烤火，把它再盖上帽。给盖上帽。你看这火多厉害啊！哟，这火厉害。我搁这都烤的慌。一口就放。这都按着。你咋不按？